玩原神千万不要这样做，我怕他们爱上你。千万不要在队友挂机的时候，尤其是火本出来的时候，用雷技能搞他，等他回来他会爱上你。我日你大爷。千万不要陪秋秋萨满锻炼，正所谓生命在于运动，麒麟臂得到锻炼的萨满会爱上你。滚犊子。千万不要用钟离的柱子顶古炎龙息，众所周知他孤独了千年，正需要抚慰。That's good. Boy next door. 千万不要用泡泡包住水法师，让他也充分感受到泡泡的爱。我错了。千万不要用钟离搞无限飞行，牛顿会掀开骨灰盒爱上你，钟离也会被物理去世。千万不要陪冰胖子运动减肥，他会因为一直往复运动而爱上你。